既然冠青刚才谈到了在整个 NFT 未来的趋势发展，那是不是就要从这一块当中来找一下未来一周的潜力组合呢？ 的确没有错，当然，我想呢，在从 NFT 里面，你可以看到呢，真的这些跟这个加密货币或跟元宇宙，其实都真的是有关联到。但是你可以知道，因为我们市场当中元宇宙最明显就是宏达电跟这个威盛嘛，说真的，他们有赚多少钱，甚至还赔钱，可是你也没有这样的一个感觉。但是未来的一个想象空间很大。那我们今天所带来的是怎么样，在这一整个族群里面啊，我们认为说真的是有本益比可以算得出来，而且比较低的。当然，第一档就是3515的华擎啊。事实上呢，当然呢，我们刚刚有提到，其实 这些大的显卡厂有一个好处在于说，因为他们妈妈他们的这个爸爸都是非常的大咖，所以呢，这些显卡的一些上游的晶片啊，其实显卡谁都会做啊。但是问题是，当你拿不到英特，当你拿不到这个辉达晶片，当你拿不到超微晶片的话，我想一切都是免谈。而且很可能呢，我想应该说，其实今年以来一直都在缺晶片状态当中，所以你可以看到，当然华擎我们提到的，华擎事实上是华硕在2000年成立，但是呢，分家之后是分给了所谓的和硕，和硕目前持股 超过55%。那华擎呢，事实上这个大家为什么会看到它，原因是在于说它是专门提供啊 AMD 的一个显卡跟矿机，而第三季的获利事实上很差。可是很有意思，它第三季获利一公布之后，其实股价大拉特拉了一大段。我们可以稍微来看一下这个它的一个 K 线啊，事实上它拉了一大段呢，事实上一路拉到应该是在本周里面创下新高之后呢，才连续的两天在做回档。所以我反而认为说，等到回档的够一点的时候，说不定是可以切入一个买点。为什么？我们回到刚刚的字卡，因为它上一季是受到越南停工的冲击。 但是它10月份，回来喽，它10月份的EPS1.4元，上季我没有记错的话，大概不过赚3块多而已。那如果每个月都帮你赚1.4元的话，那本季是不是就有机会赚到4块钱以上呢？我想这可能都是慢慢回温的一个情况。那另外一档股票，我想就是所谓的安全牌啊，而且安全的不得了，叫做2376的技嘉。为什么安全呢？事实上呢，我们看到它的本益比真的是非常低，低到了一个离谱的程度。它上一季赚了5.66元，再创新高。所以如果说本季再赚个5块钱以上的话，它全年就赚20元，因为前三季赚到15块钱以上了。今年前三季的产品营收比重，它不是只有做显卡，不是只有做主机板，它怎么样？它还有做什么伺服器的一个组装的部分，它有20%左右，它5%20%左右的一个占比。那董事长呢叫叶培成董事长，他有提到说， 显卡锁定的是主要的电竞市场，然后呢，同步的受惠到挖矿所带来的超额利润。因为其实电竞市场跟挖矿，他们都需要显卡，可是呢，当你挖矿的拉得多的时候，电竞市场它可能就变缺货。所以呢，在明年有没有机会补上？当然这是一回事啊。那你这边来看的话，我想呢，当然是补上机会，事实上是蛮大的。而且除此之外，当然我们看到他有提到说，电竞市场呢跟挖矿市场现在的晶片，现在的一个显卡都根本无法满足需求，而且呢，对显卡的需求啊没有悲观的理由，这些 都是董事长讲的，这不是我讲的哦。那我们看到，其实他有提到一个重点，他这占20%的伺服器，他预估今年跟明年都会成长5成啊。我想有一个 产业有办法每年成长5成的话，说真的，那不看好，那要看好什么呢？我们看一下这个 K 线图好了。事实上，技嘉的股价呢是比较温吞一点，它没有像这华擎一样动不动喷上去，但是它股价怎么样？它是慢慢的一直一路的往上走，然后走可能大涨一天，回档一些些，大涨一天，应该说涨一天回档一些，涨一天回档一些，但是股价反而越跌越高。技嘉在10月份啊，其实股价就已经涨了5成了。为什么涨5成？就是因为叶培成董事长出来讲那席话之后，但是你可以看到现在它的股价创新高之后，似乎还有 在往上顶的一个空间。那另外就回到我们看到，当然现在比较看得到的一个题材叫什么？就是电动车嘛。现在已经不是只有特斯拉，包括 Rivian 的一个概念股，还有哪一档股票？就是2355的一个劲鹏部分。而且劲鹏这家公司，事实上大家可以留意到，事实上它经过去2年经营的状况都非常的差。可是今年第三季的营收竟然是创下3年以来新高，而且你看到它的净值是38.36元，哇，这净值真的是高得不得了。我们靠先看一下 K 线图好了。说真的，最近经应该说这几年经营的不好，你说股价能好到哪里去？股价当然是烂透了嘛。可是你看到它的一个什么？它的一个股价呢，跟现在的净值比来比的话，事实上连一倍都还不到哦。现在股价不过在33元左右，但是净值是高达38.36%。而劲鹏为什么会最近受到外资的青睐？原因在于说，因为它有80%的营收
都是从跟车用 PCB 有相关的，其实80%那真的是够大了，人家很多公司都是跟什么消费 IC 跟消费相关，它是跟车用相关的。第三季营收我们刚讲到创3年新高，而且我们刚刚提到不管是 Rivian 或包括 Lucid 的一个这个商机啊，它都有打进这样的市场，因为它就占80%，你不跟它拿你要跟谁拿呢？那瑞信证券有估计说车用 PCB 市场规模去年有62亿元，2026年呢它要大增到91亿元啊，所以这部分的成长性我想都是可以相当的值得去期待的。好，还有其他哪一些的潜力商机我们要请威良帮我们追踪。好，那延续刚才所聊到低轨卫星哦，那当然呢这边来看呢有一家公司也值得去追踪哦，那这个是3305哦，那深茂，那其实呢我觉得这个所谓的一个公司在一个对的产业当中应该要出现就是所谓的质变跟量变，那质变当然指的是产品的一个应用层面，那量变呢在接下来就应该反映在它一个财报业绩数据上面。那目前呢深茂来讲话它是全球第三大的焊锡制造商哦，那可以应用在哪，我这边带来一张图片大家可以简单先看一下。其实呢举凡你所想得到的大概一些呢电子的一些次产业族群，它全部都呢会在生产过程当中去应用到锡膏，包含在半导体里面的封装啊，目前呢正热的车用电子，那传统来讲的话笔电或者说伺服器，那未来的说的话呢当然还有就是关于这个网通的部分会进一步应用到呢卫星通讯哦，所以呢就这部分来看的话，好，它目前来说它已经成为呢 SpaceX 的指定的高阶锡膏的一个供应商了。那未来来说这个部分就是呢跨入到新的产业领域，那打入到新的客户，那有新的订单，这就我讲的所谓的质变。那量变以后呢，就是我们刚才提到嘛，因为这个部分它主要是应用在地面的接收端，那这个部分的一个建制的需求量，它会随着未来呢发射越多的一个太空卫星之后，那地面的接收端它不但会成长，而且还是呢倍数快速的成长，所以这边来讲的话它的一个商机相对大，而且你一旦打入这个产业链之后，其实供应的地位是比较不容易呢被取代或者说替换，那未来预计就是说这个部分它会开始放量。那第二个重点是在于呢刚才讲到在半导体的应用部分，它目前的低温锡膏这个公司其实发展很多年，那终于呢就是在今年获得了 Intel 的认证，那未来来说对 Intel 的立场来说，采用低温锡膏它能够在生产过程当中降低它的成本，而且呢大概减少30-40% 的碳排放量，所以这个其实也绝对符合呢现在国际大厂要走向 ESG 环保要求，而且 Intel 认证在前，那目前还有多家的国际大厂呢也陆续在认证当中，所以这个部分来说明年也是一样，新的客户那新的需求，那所以呢质变之后会带来量变，所以明年出货量大幅增加之后呢有机会就让它的一个业绩进入快速的一个成长期。所以虽然你说你从日线上面来看，股价呢的确也涨了一大段哦，不过预估来说的话，如果你从它的一个周线或月线的角度来看，事实上它打出一个长期的一个大底之后，那颈线部分突破了，所以其实现在走的一个将来的一个可能配合业绩发酵的话，就会是技术面的一个所谓主升段的一个行情哦。那再来我们看到第二档公司哦，是这个8114振华电。那振华电呢这边画面中看到这些机器是什么，这叫自助服务机啦，其实这就是我们生活周边的东西，常常看得到哦。对，你到素食店去现在要自己点餐啊，你到那个很久没出国了啦，但是如果你到机场去现在也可以自助通关哦，所以其实基本上呢它可以应用在包括码头啦、机场啦，甚至电影院的自助买票、素食店卖场，那甚至像迪士尼、环球影城这些买票买吃的都用得到。所以呢刚才讲的就是说这个其实就是振华电它现在这个产品的下游应用到底放在哪里。那因为公司呢其实在过去几年呢陆续透过并购来扩大它的产品线跟它的一个市场应用范围，那我觉得最重要的一个就是在2016年的时候它并购了美国的自助服务机的龙头，所以帮助它打入到美国现在很多的大卖场，包含了美国第一大的连锁戏院 AMC。 所以未来来说这个商机来讲它一定会随着，因为现在进入到后疫情时代，公司本来就希望能够自动化，然后呢减少人力的配置，或者说做更有效的人力运用，那第二个也减少一些接触，所以这种缺工自动化的一个商机都是一个长期的一个趋势。那而且这个自助服务机不是只卖这个机台，而是后面它还有维修服务，这就像呢电梯业者为什么他们常常它的一个营收获利都是属于一个叠加性的，就是因为它每年来自于这些维修的服务费毛利又高，那我觉得值得去做追踪，那股价是在相对低位阶。那最后一个呢其实就讲到关于这个电子书了，那最近盘面相关公司从晶弘到元泰都大涨，那我想接下来就是下游组装的政要部分，大家也可以去留意一下它的业绩呢应该有机会在明年了，相较于今年出现比较高的一个成长动能。每个礼拜天晚上8点非凡股市周报都会带大家来追踪一下到底现阶段还有哪一些新趋势值得您来进行留意，非常感谢您的收看，下周同一时间我们再会。